大家好，我是牛叔，今天给大家讲的电影是《异形大战铁血2》。这部电影的场景咱也不知道导演是怎么选的，要不就是在下水道里，要不就是大黑天停电了。总体来说就是黑了吧区。废话不多说，咱们开始说电影。承接上一部的剧情，铁老三的尸体里蹦出一只铁血异形。此时铁血氏族并不知道这件事儿。铁血母舰分离出铁血小舰，本想载着铁老三的尸体去土星的族人墓地，没想到途中铁血异形成长起来了，把飞船内的铁血战士都屠了。铁血小舰晃晃悠悠地扎到了地球，在地球上，一个父亲正在教儿子打猎，天空中一团火球滚滚落下，砸到了父子俩附近的森林中。那父子俩肯定得过去看看呢，要是啥宝贝啥的，下半辈子都吃穿不愁了。到了出事地点，俩人一看，一艘没见过的宇宙飞船，身边悉悉嗦嗦有奇异的声响。父亲感觉事情不对劲儿，赶紧拉着儿子跑，但是没跑过抱脸虫，父子俩都被重上了。船内一个铁血战士还没有咽气儿，看到舱内大量的抱脸虫跑了出去，启动了手臂上的装置。这次不是炸弹，而是一种通讯方式。他要联络的这个人是铁血战士独狼，独狼的专职就是处理族人的突发事件。他是战斗经验无比丰富的战士，是游走于黑暗之中的清道夫。简单点说，就是给别人擦屁股的。经过100年征战，他积累了一系列牛逼的头衔，我给大家读一下啊。他正是秋风扫落叶，上天入地，威震四海，吴江战神，独断万古，养猪小能手独狼。他这个称号还不是最牛逼的，咱们地球有一个人，他的头衔绝对是威震寰宇，伟大的领袖，大海中的舵手，人民的大救星，黑暗中的太阳，无可匹敌的杰出司令官，伟大的继承人，神枪手，优秀的卡车驾驶员，懂7国语言的卓越演说家。他就是那个谁，大家都懂的啊。论头衔的话，独狼绝对是输了。在铁血母星上，独狼接收到一个信号，传过来一段信息，一艘小船坠毁在地球上。啥也别说了，穿上装备去看看情况吧。下面就进入人类遭殃环节了。异形已经在野区成长起来，那肯定是要霍霍人类的。他们的天性就是喜欢黑暗和阴冷潮湿。小镇下面的下水道里，在铁血异形的带领下，几个流浪汉都被重上了。异形一族开始在暗中繁衍，小镇里丢了父子俩。警长奥巴马组织居民去森林里寻找。与此同时，独狼已经降落到地球上，通过遗留头盔上的影像记录，他看到了事情的始末啊，居然是铁血异形，这次要出大事了。独狼万万没有料到，这次突发事件居然这么棘手，灾难等级直接从虎级跳到了龙级。咱们这里讲道理，异形污染非比寻常，别说是你独狼，就是铁血氏族最能打的几个长老，也没人敢说单枪匹马解决掉所有异形。你杀的再快，也没有异形繁衍速度快，那是几何倍数的增长。那么此时独狼就应该联络上级领导了，赶紧派人过来帮忙。但是坏就坏在独狼的性格孤僻，拉不下脸来向族人求救，人类就要跟着遭殃了。他拿出韦小宝的化骨水，把铁血战士的尸体化掉，用炸弹把铁血飞船炸掉，不留下一点痕迹。镇上的乡里乡亲找了大半宿，没有找到父子二人，于是大家都回家休息，等待明天天亮接着找。其中有一个警官雷，责任心特别强，回家也是难受，睡不着。大家伙都散了，他独自一人寻找，正巧碰到独狼在处理父子二人的尸体。独狼不由分说，一刀干死了雷，还非常残忍地把雷的尸体给扒皮挂树上了。你到底是干啥来了？是处理异形来了，还是休闲娱乐来了？你还耍空玩一会儿。第二天天亮，奥巴马来咖啡馆里吃早点，雷的妻子是服务员，俩人一交流，雷一宿没回家。奥巴马当时一惊，嘴上安慰雷的媳妇说没事儿，自己赶紧带人去森林里寻找。看到了雷被挂在树上的尸体，他永远理解不了是什么人居然把残忍当成荣耀，还要扒皮挂在树上炫耀。孤狼这边玩的挺嗨，想起自己还有正事儿，摸着异形的足迹来到了下水道。在铁血异形的带领下，异形们朝着孤狼发起进攻，但是独狼身手老辣，装备精良，随随便便干掉几只异形。铁血异形一看打不过，领着小弟们冲出下水道，向着城里杀去。人类的灾难正式开始。先是咖啡馆里的厨子被弄死了，里面的服务员也就是雷的媳妇儿被铁血异形给种上了小异形。善良的两口子，一个被铁血战士弄死了，一个被异形弄死了。电厂里的工人被异形偷袭咬死，独狼尾随而至，梆梆梆，肩炮一顿瞎打，异形没干死，发电厂干废了，整个城市陷入黑暗。几个学生不学好，晚上在学校里扯犊子，杀出一只异形，又怼死了俩学生。一个3口之家，父亲站在窗边也被异形给咬死了。医院里护士被咬死了，医生被咬死了，病人被咬死了，孕妇被异形给种上了小异形，整个小镇一片混乱，到处都是死人。警长奥巴马慌了，赶紧向国民警卫队求救。然而等国民警
警卫队来的时候，异形大军已然成型，这几十个警卫队员全都报销在这里，军人也不好使。咱们算算死了多少个行业的人：厨子、服务员、电工、工程师、警察、学生、医生、护士、孕妇、军人、老百姓、小正太、小萝莉，正好验证了孔子的一句古话：360行，哪行不死人呢？覆巢之下安有完卵？弱者永远都是待宰羔羊，毫无还手之力。这片看的确实闹心，人类就像菜板上的鱼一样，随随便便让异形和铁血霍霍，还都是理所当然的心态，两者通通该死。奥巴马继续向上级求助，军界大佬给他的回复是：你们到镇中央集合，半小时后将有一次空中救援。听到这个说法，队伍中的退役军人刘英不信，按照政府处理危机事件的做法，消除威胁扩散肯定是处于优先级。他觉得政府不是来救他们的，而是来消灭他们的。现在唯一能逃出去的方法就是开直升飞机飞出去。奥巴马不相信他的说法，政府不能舍弃他们这些无辜的人民。两人产生了分歧，一个小队分成2个小队，刘英领着一队人向医院走去，那里有一架直升飞机。奥巴马领着一队人向镇中央走去，正好镇上存活下来的人都听到了广播，都在向着镇中央集合。花开2朵，各表一枝。刘英带队向医院顶楼走去，这医院已经被异形霍霍的不成样子了，从上到下没有一个活人，异形四处乱蹦。独狼也进入医院追杀异形，我估计这独狼的数学肯定是不咋好，从刚开始的几只异形被他一夜追杀，繁衍出几百只异形。按照他这个节奏来，用不了1个月的时间，整个地球将被异形占领。然后他还在那觉得自己挺牛逼呢，左手长矛右手鞭，痛宰异形我心宽，莽夫只凭勇杀戮，哪知奸贼暗中度。异形跟你比的不是个体战斗力，而是繁衍速度。你杀的再快，没有人家繁衍速度快，更何况你战斗力没有你想象中那么强。在顶楼上，异形中的老大铁血异形已经恭候独狼多时，你不是牛逼吗？咱俩单挑。这里有个小插曲，独狼的肩炮被异形给打下来了，被人类中的永强给捡跑了。此时铁血异形已经邀请独狼单挑，独狼看了一眼被永强捡走的肩炮，心里不知道是怎么想的，但是我感觉他面对铁血异形的邀请也不好意思拿肩炮打人家呀。事实胜于雄辩，刨出了高科技武器的独狼和铁血异形的战斗力不相上下，最后两人同归于尽。异形大战铁血告一段落，奥巴马领着存活下来的小镇居民在等待着空中救援。时间一到，看着远处飞来的战机，全都吓尿了。这根本不是救援呢，而是要灭绝他们呢。刘英、永强这队人拿着独狼的肩炮，坐在直升飞机上，在政府投下核弹之前，终于飞出了小镇，算是捡了一条命。老美日常和平小镇任务达成。本片完。狮子搏兔上尽全力，独狼如此自负，难免落得客死他乡。龙级灾难是他根本处理不了的，硬着头皮要了事儿，坑了自己，还坑了小镇的居民。这也预示着他只能当一个清道夫，不可能成为巅峰存在，永远没有实力进入群峰之巅。这也是牛叔心疼这个小贝的地方，勇则庸矣，脑子不咋好使。大家不要误会啊，我不是针对独狼，我是说整个铁血一族都是垃圾，有一个算一个，他们最后的下场基本上都是逞勇斗狠，大意之下被弄死了。在我们群峰之巅里流行一句话，铁血只是一群长满肌肉的虫子，虽然有肌肉，但是虫子就是虫子，大家不要对弱小的力量盲目崇拜。好了，异形大战铁血系列完结，大家接下来希望看到哪个系列，在评论区公众号里留言，或者是美剧、国产电视剧都可以，我看到哪个呼声高就异形污染非比寻常，别说是你独狼，就是铁血氏族最能打的几个长老，也没人敢说单枪匹马解决掉所有异形，你杀的再快，也没有异形繁衍速度快，那是几何倍数的增长。那么此时独狼就应该联络上级领导了，赶紧派人过来帮忙。但是坏就坏在独狼的性格孤僻，拉不下脸来向族人求救，人类就要跟着遭殃了。他拿出韦小宝的化骨水，把铁血战士的尸体化掉，用炸弹把铁血飞船炸掉，不留下一点痕迹。镇上的乡里乡亲找了大半宿，没有找到父子二人，于是大家都回家休息，等待明天天亮接着找。其中有一个警官雷，责任心特别强，回家也是难受，睡不着。大家伙都散了，他独自一人寻找，正巧碰到独狼在处理父子二人的尸体。独狼不由分说，一刀干死了雷，还非常残忍地把雷的尸体给扒皮挂树上了。你到底是干啥来了？是处理异形来了，还是休闲娱乐来了？你还耍空玩一会儿。第二天天亮，奥巴马来咖啡馆里吃早点，雷的妻子是服务员，俩人一交流，雷一宿没回家。奥巴马当时一惊，嘴上安慰雷的媳妇说没事儿，自己赶紧带人去森林里寻找。看到了雷被挂在树上的尸体，他永远理解不了是什么人居然把残忍当成荣耀，还要扒皮挂在树上炫耀。孤狼这边玩的挺嗨，想起自己还有正事儿，摸着异形的足迹来到了下水道，在铁血异形的带领下，异形们朝着孤狼发起进攻。但是独狼身手老辣，装备精良，随随便便干掉几只异形。铁血异形一看打不过，领着小弟们冲出下水道，向着城里杀去。人类的灾难正式开始。先是咖啡馆里的厨子被弄死了，里面的服务员也就是雷的
媳妇儿被铁血一行给种上了小异形。善良的两口子，一个被铁血战士弄死了，一个被异形弄死了。电厂里的工人被异形偷袭咬死，独狼尾随而至，梆梆梆，肩炮一顿瞎打，异形没干死，发电厂干废了，整个城市陷入黑暗。几个学生不学好，晚上在学校里扯犊子，杀出一只异形，又怼死了俩学生。一个3口之家，父亲站在窗边也被异形给咬死了。医院里护士被咬死了，医生被咬死了，病人被咬死了，孕妇被异形给种上了小异形，整个小镇一片混乱，到处都是死人。警长奥巴马慌了，赶紧向国民警卫队求救。然而等国民警卫队来的时候，异形大军已然成型，这几十个警卫队员全都报销在这里，军人也不好使。咱们算算死了多少个行业的人：厨子、服务员、电工、工程师、警察、学生、医生、护士、孕妇、军人、老百姓、小正太、小萝莉，正好验证了孔子的一句古话：360行，哪行不死人呢？覆巢之下安有完卵？弱者永远都是待宰羔羊，毫无还手之力。这片看的确实闹心，人类就像菜板上的鱼一样，随随便便让异形和铁血霍霍，还都是理所当然的心态，两者通通该死。奥巴马继续向上级求助，军界大佬给他的回复是：你们到镇中央集合，半小时后将有一次空中救援。听到这个说法，队伍中的退役军人刘英不信，按照政府处理危机事件的做法，消除威胁扩散肯定是处于优先级。他觉得政府不是来救他们的，而是来消灭他们的。现在唯一能逃出去的方法就是开直升飞机飞出去。奥巴马不相信他的说法，政府不能舍弃他们这些无辜的人民。两人产生了分歧，一个小队分成2个小队，刘英领着一队人向医院走去，那里有一架直升飞机。奥巴马领着一队人向镇中央走去，正好镇上存活下来的人都听到了广播，都在向着镇中央集合。花开2朵，各表一枝。刘英带队向医院顶楼走去，这医院已经被异形霍霍的不成样子了，从上到下没有一个活人，异形四处乱蹦。独狼也进入医院追杀异形，我估计这独狼的数学肯定是不咋好，从刚开始的几只异形被他一夜追杀，繁衍出几百只异形。按照他这个节奏来，用不了1个月的时间，整个地球将被异形占领。然后他还在那觉得自己挺牛逼呢，左手长矛右手鞭，痛宰异形我心宽，莽夫指。简单点说，就是给别人擦屁股的。经过100年征战，他积累了一系列牛逼的头衔，我给大家读一下啊。他正是秋风扫落叶，上天入地，威震四海，吴江战神，独断万古，养猪小能手，独狼。他这个称号还不是最牛逼的，咱们地球有一个人，他的头衔绝对是威震寰宇，伟大的领袖，大海中的舵手，人民的大救星，黑暗中的太阳，无可匹敌的杰出司令官，伟大的继承人，神枪手，优秀的卡车驾驶员，懂7国语言的卓越演说家。他就是那个谁，大家都懂的啊。论头衔的话，独狼绝对是输了。在铁血母星上，独狼接收到一个信号，传过来一段信息，一艘小船坠毁在地球上。啥也别说了，穿上装备去看看情况吧。下面就进入人类遭殃环节了。异形已经在野区成长起来，那肯定是要霍霍人类的。他们的天性就是喜欢黑暗和阴冷潮湿。小镇下面的下水道里，在铁血异形的带领下，几个流浪汉都被种上了。异形一族开始在暗中繁衍。小镇里丢了父子俩，警长奥巴马组织居民去森林里寻找。与此同时，独狼已经降落到地球上，通过遗留头盔上的影像记录，他看到了事情的始末啊，居然是铁血异形，这次要出大事了。独狼万万没有料到，这次突发事件居然这么棘手，灾难等级直接从虎级跳到了龙级。咱们这里讲道理。大家好，我是牛叔，今天给大家讲的电影是《异形大战铁血2》。这部电影的场景咱也不知道导演是怎么选的，要不就是在下水道里，要不就是大黑天停电了。总体来说就是黑了吧区。废话不多说，咱们开始说电影。承接上一部的剧情，铁老三的尸体里蹦出一只铁血异形。此时铁血氏族并不知道这件事儿。铁血母舰分离出铁血小舰，本想载着铁老三的尸体去土星的族人墓地，没想到途中铁血异形成长起来了，把飞船内的铁血战士都屠了。铁血小舰晃晃悠悠地扎到了地球，在地球上，一个父亲正在教儿子打猎，天空中一团火球滚滚落下，砸到了父子俩附近的森林中。那父子俩肯定得过去看看呢，要是啥宝贝啥的，下半辈子都吃穿不愁了。到了出事地点，俩人一看，一艘没见过的宇宙飞船，身边悉悉嗦嗦有奇异的声响。父亲感觉事情不对劲儿，赶紧拉着儿子跑，但是没跑过抱脸虫，父子俩都被种上了。船内一个铁血战士还没有咽气儿，看到舱内大量的抱脸虫跑了出去，启动了手臂上的装置。这次不是炸弹，而是一种通讯方式。他要联络的这个人是铁血战士独狼，独狼的专职就是处理族人的突发事件，他是战斗经验无比丰富的战士，是游走于黑暗之中的清道夫。